大家好，我是邱平，我还在陕西。前几天我们去看了李世民的昭陵，还有武则天的乾陵，真的是规模宏大，气势宏伟，让人大开眼界。这两座陵墓呢，在全世界也非常知名。今天呢，同样是来看一座帝陵，它有好几重身份。第一呢，是我们国家10大帝王陵园之一，就是按照规模、按照气势来讲。另外一点呢，是它也被称之为中国石刻艺术博物馆，就上面的雕刻非常精美，可以说是被称之为现如今保存下来中国最精美的一座帝王陵。那这个主人到底是谁呢？他就是武则天的小儿子唐睿宗李旦。这是一座封建社会鼎盛时期修建的，已经来到景区里面了，门票是35块钱。它和乾陵、昭陵一样，都是收费的。可能是由于这3座帝王陵是关中18陵里面非常具有代表性的。先来介绍一下李旦这个人，他是唐高宗李治和武则天最小的儿子，第4个儿子。从小呢，不知道说低调还是其他的原因，反正名声不显，没有什么存在感。到了唐高宗李治去世之后，是由他的哥哥李显继承皇位，我们称之为唐中宗。李显当上皇帝没多久，就被武则天废掉了。那个时候就立李旦为皇帝，这是他第一次登上皇位。不过那个时候他算是傀儡嘛，大权全部是掌握在武则天手上。李旦呢，你说是大智若愚，其实呢，他还是挺聪明的。他也知道他这个皇位做不了多久，于是呢，就向武则天，辞掉，说我没有能力做这个皇帝。这样的话，他就变成了第一次让皇帝位。没多久呢，武则天就称帝了，当上皇帝。这个时候，武则天就把李旦相当于发配了一样。后面到了武则天晚年，有一个政变，唐中宗李显呢重新登上皇位，武则天呢就去皇帝号，重新称之为太后。后面呢去世是以皇后的身份葬入乾陵，从而我们经常说乾陵其实是唐高宗李治和皇后武则天的合葬陵。只不过是2个人都当过皇帝，我们才说这个是武则天的陵墓。李显登上皇后没几年呢，被他的老婆韦皇后和女儿毒杀了。韦皇后呢想学武则天掌权，甚至说当皇帝，他就立了李显的一个小儿子当皇帝。这个时候韦皇后做的这些事情遭到满朝大臣以及皇室宗亲的反对，于是呢，太平公主和李隆基呢就发动政变，把韦皇后杀掉了，包括上官婉儿也杀掉了。他们又推举李旦为皇帝，这就是李旦第2次登上皇位。李旦这个时候也没有完全的掌握权力，算是半个傀儡吧，因为发动政变的李隆基和太平公主呢2个人掌握了很大权力，并且呢，他们这个时候已经明显的分为2派，争权夺利，都希望压倒对方，都希望李旦呢能够把权力继续下放给他们2个人。这个时候李旦其实也很难受的，本身他的能力呢不是太强，他没有本事驾驭太平公主和李隆基2个人。不过他有一点呢，就是希望这个李家的江山继续传承下去，他肯定是要传给儿子，不会把皇位给太平公主嘛。那过了没多久呢，李旦他确实是没有办法摆平这个2个人，于是呢，他就想出一个方式，准备退皇帝位，想把皇位呢传给儿子李隆基。那这个时候太平公主呢，其实肯定是不愿意这样的，因为如果李隆基掌握大权的话，太平公主肯定是没有好日子过的。因为明显的看得出来，唐朝初年那个政治斗争是非常激烈的。到了公元712年，李旦决定退位为太上皇，太子李隆基继承皇帝位。不过这个时候大部分权力呢，还是由李旦
太平公主掌握。太平公主呢也想把李隆基拉下来。到了713年，李隆基先下手为强，发动政变，诛杀了太平公主及其党羽。这个时候，李隆基完全走到台前，彻底掌握大权了。李隆基登上皇位之后，标志着中国封建社会进入到另外一个时期，也是拉开了开元盛世的序幕。还有一点呢，是李隆基登上皇位，也标志着从唐高宗去世之后到李隆基登上皇位这20-30年的时间，唐王朝上层那个政治斗争的结束，李旦就这样变成太上皇了，开始享受生活了。那作为李隆基来讲的话，一是他父亲，二是呢把皇位让给了李隆基，在那个时候讲究以孝治天下嘛，那么肯定是对他父亲很好，生前呢是有什么就给他父亲。到了开元4年，李旦去世，李隆基呢就决定给他父亲修建一座规模宏大、气势恢宏的陵墓，这就是唐乔陵。现在我们已经差不多来到了乔陵起点这里了，就是那些石刻的起点。由于当时是属于封建社会鼎盛时期、开元盛世时期，国库有钱，就像我们常说的要钱有钱，要人有人。那李隆基呢对制作陵墓呢毫不吝啬，他的陵墓布局基本上是参考了或者是完全按照乾陵来建造的，也是阴山为陵，地宫呢就是在那个半山腰。唐朝的阴山为陵是李世民的昭陵开始，而确定规制确定下来是乾陵开始。像那些石刻啊、仿照长安城建造啊，都是从那个时期开始的。那么这座陵墓就一样是如此。可以这样说吧，从乾陵开始到唐朝灭亡，它的陵制的形制都是一样的，只不过呢有一些差别，就是在陵墓里面的雕刻有所差别。这座陵墓的雕刻是非常精美的，代表了盛唐时期封建社会鼎盛时期的工匠艺术等等。因为像建造这样豪华的陵墓啊，一定要国库有钱。我们明显可以看到，唐朝从安史之乱之后的陵墓跟安史之乱之前的陵墓完全是两回事。越到后面，陵墓呢越寒碜，里面的石像越小，雕刻呢也是越来越粗糙。而这一座陵墓呢，应该说是技术最鼎盛时期的。乔陵呢，整体是呈长方形，东西长2871米，南北长2836米，总的面积达到852万平方米，比乾陵还大。当时呢，它是有4个门，东南西北，我们常说的东青龙、西白虎、南朱雀、北玄武，4个角呢还有楼，是跟乾陵一样仿照长安城来建造的。这一座乔陵总的建造时间是33年，现在这里还能看到很多保留下来的石刻。据说当时为了建造这座乔陵，李隆基把国家财政的1/3用来建设，这就跟汉朝很多陵墓一样的，当时建造陵墓肯定是要国库掏钱的。这个乔陵的陵墓建造和石刻艺术是唐代繁盛时期的代表，以乾陵并称为唐代陵墓石刻艺术之最。其实也可以这样说，算起来这座乔陵的石刻很有可能比乾陵的规模更大，建造的更好。现在我们就算是来到了核心区域，这一块呢是神道，在神道两侧呢有很多石像生。陵墓啊有神道，基本上也是从唐朝开始的。如果大家看过神道的话，明清的跟唐王朝的神道完全是不可同日而语啊。我们现在看的这个神道，长度呢达到625米，宽110米。我们看明清的神道也有，但是没有它大。应该说，这些神道规模最大的就是唐王朝的，当然长度这里不算了。我们现在是走在这个神道上面，大家看看这一块现在是有很多石头，以前可不是这样的。按照考古勘测啊，在这个下面40厘米到80厘米是
唐代的地面，大概宽度是4米，它全部是人工踩踏的，就相当于我们现在用压路机压的，厚度呢是4厘米到6厘米。因为建这种神道，就相当于是建一种高速公路一样、道路一样，要弄得很结实，生怕下雨呢把那个冲掉了。远处呢就是陵墓地宫所在地，我们等一下呢还能找到地宫的入口。简单的介绍了一下李诞以及这个陵墓的历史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些石刻。这座陵墓呢是坐北朝南，地宫呢是在北面的峰山上面，在下面神道两侧，也就是东西是有很多石刻的。它这里的石刻基本上是按照乾陵来摆放的，可以说是一模一样。一开始呢是这种石望柱，我们也称之为华表吧，然后过去呢是那个马，最后是石人。当然这里呢鸵鸟也是必不可少的。这感觉是不是比乾陵的规模还更大呀？整体来讲，这一块的那些石刻啊，真的是比乾陵更精美、更大一点。因为这个时候国家财政有钱嘛，属于开元盛世，又是属于中国封建鼎盛时期，唐王朝的国力呢是非常强大的。那李隆基既然掏出了国家财政的1/3来修建这座陵墓，那肯定呢是有我们值得一看的地方。瑞宗乔陵，李诞呢是被称之为唐睿宗。我们先来看看这个华表石望柱，非常高大呀，它是位于神道的最南端，也是对称的啊，是唐朝陵墓神道的标志。其实从武则天陵墓开始，后面的历朝历代陵墓前面呢都会放石望柱。这根柱子呢高度达到8.64米，由柱顶、身子和柱础3部分组成。下面这个柱础属于方形，上面雕刻复联12瓣。如果倒过来，明显的是我们经常说一个和尚坐在那修行的一样。主要是由于唐高宗还有武则天都比较信奉佛教，导致呢他们那些儿子呢也是会信奉这个。你就像李世民喜欢书法，当时的王公大臣包括他的儿子女儿都喜欢书法，一样的道理。那个柱身是属于8面形，上面雕刻了一些缠枝卷叶纹和天马行空图案。这上面那些缠枝还看的是比较清楚啊，你看缠绕上去的，这个一个人都抱不了，可能要3个人到4个人才能抱住。这个顶部呢是仰莲成桃，一个桃子，都是跟武则天的陵墓学习的。石望柱过来是第2组石像，大家认识吧？头上有角，我们称之为独角兽，也可以称之为是谢字。然后呢，两边有翅膀，可以称之为天马，从而说呢，这是一种美好的寓意。在以前呢，称之为瑞兽祥瑞。那放在帝陵前面呢，无外乎就是说一个彰显陵墓的气势，还有一点呢是美好的祝愿吧。它这个高度非常大呀，达到2.95米。你看，乳木争齿，这个就是说向外人展示这块呢你是不能进来的。腿呢比较粗壮，但是呢比较短。我们经常说，如果是大象腿的话，代表江山稳固。那这里腿这么粗壮，是不是也有这个意思呢？我猜想可能也有啊。这个陵墓前这种形式，其实我们也可以说是四不像一样的。比方说有鸟的翅膀、大象的腿、狮子的外表、老虎的眼睛等等，就是我们说的，它其实相当于是一个组合一样。但是确实是非常精美啊！你看这雕刻的，经过1300年了，还这么完整。它其实以前这个身子上面还有一些东西的。这个谢字不光是建造的比较精美，它是在整个唐王朝的帝陵也是独一无二的。因为在乾陵，包括唐朝其他的帝王陵，从华表过来，第2组石像是属于驿马，只有乔陵是属于谢字。这不知道是为什么，有知道的可以说一下。继续往前走，
就看到了鸵鸟了。这个放置鸵鸟是从乾陵开始的。我们看到这个鸵鸟，明显呢是比乾陵的更大，很有可能是唐朝帝陵里面鸵鸟最大的，比乾陵那个高多了。乾陵的话，可能就到这个位置吧。整个这块石壁呢是长宽都是2米，羽毛呢比较丰满，生动自然。这个是整个唐朝陵墓中石刻中的精品啊，珍品，因为没有其他比它更精美。就是单单鸵鸟来讲的话，这只鸵鸟呢是站在山峦之上，在回首回望这个帝陵的主人。再过来就是石马了，它这个基础不知道是不是在土里面很多，这个马感觉就没什么独特的了。这一匹马有所区别，它头部明显是歪着的，就是往里面看。这种形式啊，在我看了这么多帝王陵，还是头一次见。就是在回首这个帝陵啊，它这个陵墓石像还是比较多的，除了我们刚才看的谢豸、鸵鸟比较有代表性之外，最有意思的就是后面的石人。现在我们看到的就是石人，也被称之直阁将军，或者称之为翁仲。这些的高度普遍是在3.67米到4.28米，非常高啊。这里的石人总共是10对20个，石人最多的一般也是在唐朝的帝王陵。这些石人应该全是武将，每个手上呢都有宝剑。这个也是唐王朝的一大特色啊，因为其他朝代的石人基本上有文臣有武将，而唐朝早期的呢全是武将，是到了唐建陵开始，也就是这个主人的孙子开始，才分了文武2种。每一个石人呢是头戴官帽，手持宝剑，他们每个人的脸型啊是有点区别的，有一些是厚嘴唇，有一些是薄嘴唇，有一些呢可能脸型倾向于圆一点，有一些呢倾向于方一点。中国的帝王陵是非常多，我们可能比较熟悉的是明清帝王陵，那些很多建筑呢保存的比较完整。但是你如果来到了唐王朝的帝陵，才能够确确实实的感受唐朝当年的实力强大。一个是从陵墓的规格，一个是从陵墓前面的这些石像，可以展现出唐王朝的那个风采。唐王朝当时可以说是世界的中心，那长安呢又是中心的中心，那作为皇帝呢又是绝对的中心。在封建社会，不管是文治、武功、建设等各方面，唐王朝呢都可以说是拔尖的地位，登峰造极，很多东西都绕不开唐王朝。石人我们就看完了，石人往前大概50米，这里呢还有个小石人，非常有意思啊，也算是在神道的尽头这里。这个石人呢大概高度是1.76米，没有头部啊。那大家能够猜得出来，这个石人到底是男是女吗？我们现在是看不出来。关于这个石人呢，有一些奇怪的，也就是说未解之谜吧。为什么在陵墓的神道尽头单独摆放一个石人，而且呢是没有我们说的规整的、对称的、单独的一个？有一种说法说是这个外国使臣，还有一种说法呢是一个小美女。我们不得而知啊，反正就是非常奇怪，放在这里。这个神道是真长，走了很久才走完了。那么在前方就是这个陵区一个非常重要的地方——朱雀门。再往里面走就是陵墓的核心了，地宫就在那里。东青龙，西白虎，南朱雀，北玄武，这个是唐朝帝陵的4个门。因为是仿照长安城来建造的嘛。你像朱雀门前方呢还有雀楼遗址，我们在乾陵看的是比较明显，那个更高大，现在也复制了一些。这里的狮子，我在查资料的时候听说也非常有意思。等一下我们看完狮子呢，就可以去里面看地宫了。
这就是陵墓前面的狮子，巨大无比吧，张口入齿，因为也是守卫陵墓的吧，有气吐山河之势，前腿呢直立，后腿弯曲。这里同样是2只狮子，在另外3个门呢也是有狮子的。这里比较有特点的是，它分了雌雄，在之前是没有分的。这一只张开嘴巴的是雌狮，就是母的。乔陵的石像算是开创了很多东西。你像这个狮子呢，肌肉非常丰满，造型雄伟，堪称石刻艺术精品。特别是它那个爪子啊，铿锵有力。这一只呢就闭着嘴巴，不知道是为什么。它是属于雄狮，比我们刚才看到的稍微小一点点。也就是说，这2只狮子不一样大，还是有所区别的。据说这边的狮子最有特点的是东门的，它那2只狮子呢是回首望，是2只狮子遥遥相对。由于时间比较晚，我就没有去看。这估计在唐帝陵也是独一份，也不知道是什么原因。总体来说，看了这么多石刻，乔陵它很多未解之谜的。在狮子后面是朱雀门了，我们现在站在这个位置，还能看到一些遗址在这里啊，当然也是经过修缮的。这个唐朝的陵墓门都是这个样子。过了朱雀门，然后再往前走一段时间，才能到达那个地宫。这是墓碑，唐睿宗乔陵。大家比较关心的是乔陵的地宫在哪里？在前方可以看到有一个倒角响形，那个跟乔陵的中轴线对称，地宫呢就在这一块位置。而在地宫旁边，这里有一条白色的道路，这个是在地宫的东南方向，这一块呢就是墓道口所在的位置。我们知道乾陵的墓道口也是在东南方向，这样算起来，整个大唐帝陵的墓道口应该都是在东南方向。现在上山去看一下，由于这边属于历史古迹嘛，肯定是没有道路的，只能徒步上去。快了，还有100米，真的挺难爬的。我看好多人向山顶进发，他们想爬到顶部上去，我就爬到顶部上去了。到了，就在这个地方。现在我们看到的就是墓道口，现在这里呢是灌木丛，从空中的画面可以看到，这里的差别是非常明显的。一般的人来到这里都知道属于墓道口。那么为什么会这样呢？按照上个世纪考古呢，在这里呢进行过4挖掘，后面整理了一下，这样才让大家分辨出来这是墓道口。如果没有4挖掘，就跟上面那些台阶一样的。我们说是台阶，其实呢是自然的山体，这些应该都是有明显的人工开凿的痕迹，一层层上去的。我不知道在唐朝那个时期是不是这个样子的。这一块是属于灌木丛的尽头，我们去里面看一看，应该是能够看到人工开凿的痕迹。当时的墓道口就是从这里往下挖的。按照考古勘测，这里的墓道长大概是70米，然后呢由北向下挖深了大概20米，算是比较深了。考古发现呢，这个墓道里面是堆放了很多条形石的，巨大无比，跟乾陵一样。总共石块有3900块，全部是用燕尾槽和铁水连接起来的，并且呢，每一块石头上面还有编号，大概就是天地玄黄这一类的，可以说是非常坚固。那么这座乔陵有没有被盗呢？作为封建社会鼎盛时期修建的陵墓，地宫里面的宝物肯定是非常多的，很有可能比乾陵和昭陵的陪葬品都更多。历朝历代的盗墓者都想打这座乔陵的主意，特别是五代史温韬传记载，唐关中18陵只有乾陵没有被盗，其他的都被他盗了。在上千年的历史当中，一直都是这么认为的。不过呢，经过中国和德国一起勘测，这个乔陵没有被盗，因为它的墓道口还是比较完好的。这种因山为陵的陵墓啊，你如果想进入地宫，只能从墓道口进入。像其他我们看到那些陵墓，从上面打一个盗洞进去，
在封土堆那种形式的陵墓可以，而这种阴山为陵是不可能的，因为整个它是在一座石山的半山腰，你从盗洞打下去没有那个技术，除非现在有钻井，差不多像以前没有可能。从而说乔陵是没有被盗的，这就跟史实记载的有点不符合。我们现在知道的乾陵没有被盗，乔陵没有被盗，去年发布的信息昭陵也没有被盗，这样算起来起码有3座没有被盗了，也是唐王朝帝陵最具有代表性的3座陵墓，也是祖孙3代的陵墓，这个还是挺凑巧的。看了这座乔陵确实让人大开眼界啊，又再一次让我们梦回大唐。那我们这个视频就到这里了，非常感谢大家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